好，欢迎大家准时收看，福起来咧！我是综艺圈阿群妹。今日阿群妹要喺啲节目当中同大家分享乜嘅呢？就是呢，大家就啲好呀，食安問題，大家都一定嘅重視哦。故說重視，大家就會來看一下，有乜嘅票頭啊、票絲啊，也就表示講，做得是都較安心一些咧。前一步嘅呀，阿群妹要同大家來小嘅乜嘅4張1Q，故說大家已經對呀票頭有一啲嘅了解。唔過好，大家下一步嘅可能會漸漸嘅發現，苗栗啦、台中啊，也都蔬菜嘅農產品都有新嘅票頭出現哦，很多山手線的認證標章，大家可能又想講，乜嘅要多一個票頭，係乜嘅東西？今日節目當中就要來同大家來分享這個山手線的認證標章哦。細細格格來分享，今日節目裡都有請到嘅來賓來分享山手線協進會嘅理事長，分享廖敏世理事長分享。大家好，我是山手線的創會理事長。山手線這個是新這個農委會台中分局經發檢分局長所成立一個認證標章。這個是最主要是來推廣我們台灣無毒農業的優質農業。很高興來到現場來跟大家分享這個無毒農業的平台。冇錯，還有當到內容哦，我同大家來分享。還個唔但請有呀就認證嘅票頭以外，還有呀生農教育，我同大家來分享好。天數喺呢山手線協進會來推廣做生農教育嘅現狀藝術嘅現狀分享。各位天使機前面嘅好朋友，大家好。主要係合助幫助一個山手線嘅生農教育，一個部分咧現狀藝術員，今日當天可以來參加一個節目。冇錯，歡迎兩位來到節目當中哦。不過一開始就想要來問一下理事長，因為其實像這個山手線的認證標章啊，到底這個認證標章它認證的東西是什麼？它主要成立的理念又是什麼？怎麼會想說，已經很多標章了？其實我們前一陣子剛好我們節目當中也介紹到許多的這個現在市面上有看到的標章，為什麼又想要再做一個標章呢？當初山手線成立啊，是在一個理念之下，守護農村，守護環境，守護希望。因為台灣多山多丘陵，對，守護環境是相當重要一件事。水保局又做水土保持，人家就會誤認為，哎呀，水保局是做水土保持，為什麼成立這樣的標章？可是我們農村再生計劃都一直水保局在輔導，可是台灣官方沒有一個認證標章來認證這個優質的農產品。所以當初就是為到想要來本大家認識很多呀台灣輕優秀的呀的農產品，古時候是由這個水保局創立的，但是執行是由理事長這邊來執行。他當時創立的時候，因為產官學的研究專案來創立這個認證標章，一直都行銷不出去，也推不出去。空有農產品啊，但是行銷通路上面確實有問題。對，所以在前年的時候，10月底的時候，我第一次接觸到山手線，水保局檢分局長請我當他們的執行長。當他們執行長呢，因為我是企業界的人士，所以對於我們商業模式比較了解，所以我們就在產官學之後，再加上個研究，跟企業認養，就是一個完整的銷售網。所以我們協會。我們很快的成立起來，在去年3月1號成立，所以都壓哈張肚後1歲聽聽，剛剛好1歲。對，是剛好1歲。對，我會接這個協會，是因為我們是官方唯一認證的無毒農業。我們覺得台灣這個精緻農業這幾年沒有企業來勇於來認養，或是來把它推起來。可能就到這裡，就是通路可能就是大家用都給什麼小農市集，或者是直接跟農民直接買，可能就是這樣子少少的通路，我們很少露出的機會。大家可能看不到呀的，當優秀嘅農產品這麼棒的農產品，但是卻可能只有少少的通路，少少的人知道。所以透過這樣子山手線認證標章，有一點點像是官方的，有一點點類似品牌，讓大家看得到這個品牌。沒錯，對，所以主要是希望大家以無毒農產品為主嗎？還是說有怎麼樣的認證就可以來申請這樣子的標章？當然，我們是以無毒農產品為主，有機也可以加入，綠色標章的東西也可以加入，但是我們要經過我們的
SGS 的检验，因为我们上通路最低的标准是 SGS， 你想行销到国外就是 SGS， 是我们国内的有机认证并不能销到国外去。但是我们抽验的时候，我们有成立那个稽查小组，像我们的林科大合作的 PIS 计划当中有一个稽查小组，我们当然除了 SGS 检验之外，还希望水保局这边提供，中信制药的 ICE 实验室来做抽查。实验室来做抽查。对，古时候可能根本应该种的东西。假设今天我是一个农民啊，那个农民啊，想要来申请呀3数县嘅呀只票头，我想要申请，这个是要怎么申请？需要做什么样的动作？要加入3手县，第一个要成为准会员。总会员要先成为会员。准会员，对。当然要成为会员之前呢，你必须要自己有农产品。有农产品之后啊，你的农产品有特殊性啊，经过我们讲快点，经过我们辅导更新个包装之后，来检验。对，检验的话，我们会员检验1件的话，我们补助1000块。是1件，就是比如说是一样农产品吗？假设我今天种了萝卜，种了橘子，我的萝卜送 SGS 的检验，然后是通过的，是就补助1000块。补助1000块，但是我们协会里面有个营业总部，有跟有限公司，你只要检验合格，这个你其他的费用我们就转嫁成农作物，农作物帮你行销。还可以帮忙行销哦。所以假设今天这个产品，刚刚是说台湾的，如果说是国外的农产品，亚洲想要来申请要到3数县嘅票头，是有可能是可以的吗？不可以，不行，一定要规定国产。是因为我们刚成立的时候，我们有把东西卖出来，当然是有些国内的厂商希望我们帮他们行销有机黑豆跟红豆的部分，是大陆的或是东南亚的，我们一律拒绝，因为我们3手县成立的目的就是帮我们台湾的农业无毒农业做行销，日后能够要上国际舞台。哇，所以其实用最基本的 SGS 要这样认证来做这个基底啦，但是固定时间刚刚有说到会跟实验室来做抽查，是这样子的固定时间大概是多久要来抽验1次？我们抽验的农产品呢，你只要上我们的平台，我们一般到1年以内的认证，可是每年你如果有2季的产品，每一季都要来做验证。就可以讲大概数1摆，就来检验1摆，所以是彻底的希望这个产品是有这个机关在主管机关在认证的，那也是由主管机关就是我们的水保局这边来表示说这个东西是安全的，是无毒的，有着好的东西都在推广本台噶。那刚刚也特别讲了，有亚3数县票头给全部都是我们国产的东西，而且其实为了协助推广这个3手县的标章以外，其实这行中还特别希望大家做得来推广其他的票头，其他的标章也希望大家一起来做认证，对不对？是。比如说，假设你们今天看到一个农民，他是有机的耕作，那他可能符合其他标章的申请，你们会怎么帮助他们？一样你提出1年之内，就是你这批的产品的检验报告，经过我们初审协会初审之后，水保局审核完毕之后，对，我们也可以帮你行销。所以如果说假设刚刚有说到的绿色标章，他们如果想要申请绿色标章，需要符合什么样的条件跟检测呢？绿色标章我们讲的是友善农业，是友善农业的话，你一样你比如说你有经过我们里仁或中兴大学的检验，我们希望是多重认证啊，也要经过我们 SGS 的认证之后，我们讲快一点我们一直在强调我们通路商一般是看 SGS，国内外都接的，所以一定还要在我们认证，我们再检验1次。所以至少会有双重的双重认证，还有抽查就第3个单位来认证。对，那我想要问一下，因为其实台湾跟票头懂得标示标章非常多，为什么会一直鼓励大家来申请这些标章呢？我们等于是目前是官方支持的无毒农业，或是我们支持的认证标章，是唯一在支持的由我们民间来推动。当然，我们是要提高我们的品质，让我们讲的实在安全。可以在我们产地直接上桌，绝对安全无疑的东西，所以我们会坚持这样的把关。
所以其实这个坚持非常非常的重要哦。古时候生了要这样3数天跟认真漂漂会上都蛮敢用的哦。到底它的设计又是怎么样设计呢？我们来请理事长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3手线标章的设计。3手线设计的标章是经过我们去年跟辅导团队跟水保局共同开会决定要用怎么样的形式，包括雷射防伪标章，雷射防伪标章的部分每个产品有它的编号。哦，所以是一样产品有一种编号，还是说每一罐都有它自己的编号？一样产品一种编号是我们他送来3手线检验合格之后，这样产品它是有编号流水编号的我们要做到总量管制你一甲地有多少的量，日后会做到总量管制，包括你的那个东西的来源都要做管制。那像民众他可以借由上面的这个编号去查询它的农产品的来源像是农夫产地这些是可以查到的吗？QR code 可以查得到，我们里面也有 QR code。是，所以像每一个3手线的标章基础它有7个跟认证跟漂师，还有这个雷射注册，是怕防伪，对不对？是防伪的。因为其实像现在如果有人做标章，就是怕会有人假冒，有一些标章已经非常有名了，就会怕被假冒。对。我们的标章认证是由协会统一保管，你有多少张，我们给你多少张。哇！或是他已经计划型经济的时候，计划型经济的时候，我们可以授权，但是会做总量管制。这样才能确保我们的我们的产品没有外来的东西来加入。哇！所以其实谈起来非常严谨，这样子的一个标条本，大家来认识一下。唔讲还有动动内容，先休息一下，等下再个再来哟。又真到福起来咧，我係鍾意權阿權妹。今日節目當中同大家來分享3手線嘅認證標條哦。上來一下3手線嘅認證標條，當到台中也係講苗栗嘅農民，當到人有去申請按用嘅標條誒。唔過很想要來摸一下，上來設計有這個3手線標章的農民或農友，或者是農產量大概有多少的一個數字？我們請理事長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去年3月1號成立之後很積極的去整合到去年年底的時候，有120幾樣的農產品。所以比如說像我們這裡看到的這個梅乾菜是一樣，是鹹菜又是一樣，是總共有120樣嘅農產品的。那目前的話就是苗栗、台中，還有其他的產地嗎？我們3手線是一個全國性的協會，未來只要是台灣無毒農業的農友，我們都歡迎他加入。所以是希望做得來推廣到含較多無可用嘅素材，是希望全國性、全台灣性都可以來申搶，對不對？對。所以其實這樣子的故事，今天也帶了非常多的產品，也有一些農民的故事可以跟大家來介紹。比如說像我面前這個橘色很可愛的軟糖，然後做成橘子的形狀，然後拿在手上這樣子一聞就有牛牛嘅甘美嘅香味。這個是橘子口味的軟糖，為什麼會做這樣子的軟糖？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這個我們跳跳熊，這個叫跳跳熊軟糖，對是我們一個青農在那個豐原龔老坪流星花園。流星花園是一個農場的名稱。他們陸冠全，他現在一個青農，他現在當那個社區的理事長，由他跟他妹妹所研發出來的。因為我們橘子。現代人小孩朋友都不喜歡剝皮的水果橘子已經滯銷了。我覺得這個橘子軟糖的味道好真實哦。對，同我頭擺印象當中吃到嗰種發酵嘅嗰種香料嘅甘美嘅蜜頭都不一樣。這個是真實的橘子的味道做的軟糖哎。是。對，所以剛剛說橘子小朋友不喜歡吃了。對。因為我們做成2級的農產加工，我們存放時間會比較久，不會產期的影響。就是我們現在台灣農業最需要解決的部分就是什麼？它當季的水果過剩的時候，你怎麼做成2級加工產品？而且價格又會掉下來。是。你加上2級加工的產品之後，又有我們青創的夢想在裡面它就會加上它的附加價值。所以像這樣子的橘子軟糖，它的青創夢想是什麼？他現在我們講說，他們現在我們因為橘子產量過剩之後，他所用的農藥它已經不符合它的成本，
啊，所以已经过剩到连用农药都吃到大宋，用农药都觉得浪费的状态。是，啊，所以他们就把它做成橘子软糖。哦，它就等于说有另外的附加价值，而且刚刚有说到已经没有用农药了。是。故说给安全跟农产品，安全的农产品，然后进而来做安全的这个农产的加工品。是。所以做出这样子的甘美跟软糖，好好吃哦。因为其实韩式嘅时节软糖是很常吃到的糖果，但是我们吃到的糖果可能都是有豆豆发后嘅添加嘅东西都底度。对，我们一般现在喝到了很多东西是化学饮料提升它的香气，不是自然水果的香气。现在看到外面的那个果汁饮料瓶，哈不一下只有写说15%的果汁含量，所以其实可以吃到真实的食物已经很不容易了。是，所以我们推无毒农业这一块是要恢复到以前食物的味道。本太个上气笨蛋，这类东西到底是长什么样子，是什么样的味道？而且不仅可以拿来做吃的，单枪做色类哦，其实做用的没做的哦，而且是用梨子树拿来做用的东西，到底是什么呢？请理事长跟大家解答。我们现在这个梨根笔，对，好，梨根笔，梨根笔。就是我们在每年它在那个梨子修枝的时候，这些枝条啊做成一个好精致哦，做成一个文创商品，好精致做成文创商品，它就我们讲过来一些梨子条的话你要去做什么都不能做嘛，做成它农夫把它做成梨根笔，它除了变成一个文创商品之外，它的我们讲梨子，它都会把它堆成变成那个肥料，它要那个我们讲自然风化时间会比较久。有些农民会把它烧掉，可是有可能会造成环境污染所以他把它做成梨根笔。好酷哦！因为其实现在泰雅去底后东东那个文青商店，全部都有卖一个什么木纹的东西啊，是。然后这种比较手感、比较有温度的东西，全部就卖董龟。但是其实我们可以废物利用，我们可以用刚刚说是农民一定要修枝，是他们在什么时期的时候必须要修枝？他每年我们讲在农历过年之前，他要接新的梨枝。要把旧枝修掉，因为他推完给梨也全部就会用假呗，他用可能本土的梨树、鸟梨，然后再去接其他的新的枝、高阶梨的枝，对，然后去长出更好吃的水果，这是嫁接的技术。对，嫁接的技术。对，古时候当年要到时节全部去一条树牌二老给修退，这些剪掉的树枝就可以进而拿来做梨根笔。对。当初是怎么会想到这样子的方式？好特别哦！这个梨根笔这个在我们讲快一点，在农民他们在几十年前就有了。他们是那个梨子里面，它那个里面是空心的，他们把它做成我们一般的圆珠笔在用。到最后我们这些比较加上年轻的文创进来之后，就把它做成很漂亮的笔。真的很漂亮，很精美。不仅看到就想要来俗从一下哦，韩国唔单枪人，因为其实这些东西都需要 idea， 都需要就是脑袋的电灯泡亮起来。是，所以特别还做了一个青创，辅导青年创业的一个学分班。这个是我们今年三手线我们三手线里面后面有一个慈善会叫乳根慈善协会。我们跟联合科技大学成立一个 PIS 计划，就是苗栗的联合大学。对，5年计划，从大一到研究所，是我们总共认养14个学生，分为3组。你说现在的农村没有加上年轻人新注入的文创元素，比如说很多东西都种得很好，卖不出去，对，没有办法，没有办法卖出去所以因为种就很辛苦了，哪里来的脑筋去想那些卖东西的点子？是所以我们分成3组。3个研究小组，第一个就是帮我们做行销包装的部分，行销包装设计的部分；第二个就帮我们来做什么？就是我们写食农教育的书，把它做成一套 SOP， 还有我们生产做成一套 SOP。第3个部分就是我们伴读计划，伴读就是大手牵小手的计划。我们食农教育当中，在寒暑假有一个7天6夜的行程。对我们在今年慈善会。在苗栗地区认养50个品种，50个品种寒暑假，我们就是利用联合大学大手牵小来教育他。伴读。所以其实刚刚讲的，其实不只是辅导青年创业，是
连最头端的可能发想啊，然后到通路的发想，到最后就是社会公益的这个责任，其实全部都做了。对，那刚刚讲的这个学分班的进行，因为其实阿 Q 们爱头白忙是堂沟有暗用给冯社是。它是在一个大学里面的开的学分班，然后补助让学生去上课。刚刚说赞助14位学生，1到4年级，对，赞助14位学生。那有科系的限制吗？我们在 PIS 这个计划当中是没有科系的限制，当然我们就是一个大学生，1学年补助他10万块，但变成一个必修课程。所以他只要拿了这个补助的10万块，也就听说一怂亚在扣，一定要去上这个课。对，一定要上这个课之外，他半年要提出一个研究报告，给我们协会。对，因为你这些，我们讲过老农这些没有加入年轻人的发想之后，你是行销不出去，也没有行销故事可以写。你的食农教育要做体验经济也不太可能，因为老农要安排这样的课程根本不可能。要加入这些年轻的元素。我们才能带动出农村出来，而且在地就业，他如果做得好的话，以后深舍县我们会成立10大认证的，我们自己认证的10大经典农场，比如说香博大道啦、桂花大道啦、枫林小径，我们农场会种一个比较特色的地方，打造新亮点来做这样的事。对，所以其实有做这么多事情之外，刚刚也有提到的食农教育，食农教育的部分一开始没有讲到，就会安尼严重有写出来天数推广，所以你很用的来推广，按用个食农教育的部分。因为安尼了理事长呢，佢去甲他主要介绍讲，有农场、彩虹农场加种咖啡、咖啡树那边的地方，加多多那个地方有当地的讲的像蔬菜啦、蔬菜也都个水果，也个，好可爱，有看到声音的也都去做呀工厂的部分。系咪？系做。因为按样嘅尤其我哋嘅新年係學齡前幼兒園嘅小朋友也都也都咧利用從也都1年學期會帶佢出去戶外教學嘛嗬。加了理事長呢，理事長呢佢親身會同我哋小朋友呢食農教育一個部分，從真實人講嘅扎根嘅計劃嘛，嗬，你看從佢幼稚園，也個是像中班啦、小班啦、大班樣，嗬，用按樣用嘅親身去體驗，除了按樣農場，也還有個有機肥料嘅嗰種製作，然後按些就本佢也就自家做，係用通俗用佢自家做個飲食，還有個過期嘅牛奶，啊，過期牛奶也都一樣嘅變化也都嗬，所以菜就利用一個時間，因為一開始是講愛護環境，既然我提到理事長我講嘅食物銀行，主要就係嗰種愛護嘅食物食物嘅個心。咁新年呢，新年佢如果從細就有一個概念嘅話，嗬，真係佢也就會嘅就講認識一個食物，好個還有一個情緒去做個對佢影響動態。因為像佢哋這年都係我們講學齡前的小朋友，其實就係幼稚園嘅小朋友。對，佢哋年紀暗些可能當你，哎呦，去到菜園地度啊，媽媽有蟲哎，覺得很可怕，有菜蟲啊，有蚯蚓，好可怕。不過其實本佢哋認識佢哋食嘅東西係對奶來嘅，係要當重要，所以呢都去祭拜嘅，係作為開始東西啦。尤其按樣咧，佢會帶啲爸爸媽媽窮下來，所以呢，都有彩虹農場呢，理事長佢食農就基盤那個食農教育啦，從個中開始一直都講嘅短出邊呢講嘅食嘅東西，對，餐桌上，所以佢會帶啲爸爸媽媽來鄉下參加一個活動。冇錯，對，知道呀，對小朋友當重要嘅事情，就係佢了解到佢食嘅東西對奶來，佢會行下正向，佢會行下愛上，也係當重要嘅。故事其實還有當內容同大家來分享，先休息一下，等下再個轉來。好，歡迎大家又
书转到福起来咧，我是钟意群阿群妹。今日节目当中吼，除了同大家来分享呀山树县嘅认真漂头以外呀，还会来同大家分享，其实唔单唱做一件事情，还有做呀生农教育，还个协助呀青年农民家到创业嘅梦想哦。故所刚刚讲到呀生农教育，就我自家嘅经验，我头发係唔好生眼睛嘅，大家睇下红萝卜哦，我其实知道那个红萝卜的味道很可怕。不过哈，自从我看到我妈妈给自家种眼镜以后，我看到我妈妈自己种，我就觉得，我看到这个红萝卜给从细到大，韩国我妈妈用的照顾给，我就没有那么讨厌吃我妈妈种的红萝卜了。所以这是我自己对于食农教育，我觉得我看到食物的成长过程，所以我理解、我了解耶。就像严重你带按到小朋友家到去参加一个食农教育，家到嘅。家头有乜嘅想法冇？你自家看到嘅。所以一开始哈，按些小朋友一定要有兴趣。所以呢，给彩虹农场的理事长呢，哈，就是彩虹的国王。理事长是，哈，故事有一点点像话剧一样，所以你去演戏。所以小朋友呢，全部就变呢国王的小粉丝哦，真是安样。所以让的庆泰回馈就係去年那個聖誕節㗎嚇，就有請到理事長來到我學校呢，就做聖誕老公公，發那些好嘅食品適合新年的食咧嚇，就當做禮物愛發俾家頭。可是之前冇同家頭講哦，家頭唔知哦，所以但嘅理事長一出場㗎嚇，新年嘅全部就講。國王就拼命都嘅香港。古時候可能家的頭擺有去參加過這個彩虹國王的農場的食農教育，過後家的就印象當成，就記得這個國王的聲音。古時候一聽到這個理事長嘅聲音，家的我就想哇，國王來了，冇錯。哇，所以古時候像安永嘅食農教育，小朋友對小朋友的印象是，他會記憶非常深刻。冇錯，全部就都家的嘅腦筋地。係啊，嗰叫我帶定爸爸媽媽，嗰因為理事長都講嘅農場家妹，會去介紹安樣嘅東西，會教小朋友就變咧，你講小，就像小天使樣嘅啊，就是同爸爸媽媽講食安嘅問題，所以那個食農教育真是從小扎根，對，就十分重要。唔單請呀小朋友創業哦，唔過都呀客太嘅後生嘅農民家都想來創業嘅時間，當家會遇到一個問題，比如講我想來做青年農民啊，唔過我冇錢，我冇地，用改善。唔過我們的理事長就讓年輕人有機會可以實踐他們的當青年農民的夢想。我們在講說我們要推無毒農業這一塊，需要一個什麼無毒農業的產業廊道。但是我們年輕人說花幾千萬回去買一塊地來種田，他又沒有種田的經驗，結果你看啊，叫青年返鄉創業，結果到最後呢，那些年輕人到最後，我們可以現在下去輔導之後才知道，很多農民是失敗的。所以經過挫敗就會覺得天哪，我還要再做下一次實驗嗎？沒有，我們看到的是很多年輕人挫敗了之後，我們覺得這樣很心疼。早叫他創業，早就負債。所以我們在去年看到這樣的案例很多之後，我們的慈善會我們這邊就是我個人方面，我就花了3-4億去購置一些土地，做一個青創夢想基地。我們就差不多花5分地到1甲地，讓幾個年輕人他可能夠來創業。但是我們三手線這方面怎麼樣的支援我們，跟水保局這邊怎麼樣支援我們？對，我們成立一個農業顧問團，比如說我們有種梨的專家，種小蜜番茄的專家，種水稻的專家，我們張志杰也加入我們的那個我們講的農業顧問團，就是有成功他種植成功的來輔導這些農民，教他怎麼去種，所以第一季我們就可以讓他賺得到錢。我們青農夢想基地，我們篩選過的青農是有這樣同樣理想跟抱負的，以品格為優先。當然，他品格為優先，對，品格優先。有些抽煙吃檳榔，很多我們就不行，我們要的是善的力量來加成。對，所以我們必須要篩選過，我們自己協會必須篩選過。篩選過之後，那個就是計劃，我們三手線計劃經濟的一個開始。是，就是輪作契作。我們這一季我們需要什麼樣的食物來輪作契作？所以是有規劃性的。是有規劃。我今年一年四季當中冇區用嘅食物嘅品種都得來種，但是我春季要種什麼，夏季要種什麼，全部都是安排跟計劃好的。我們講科技農夫。
就是计划型经济。计划型经济需要契作轮作，对啊，你可以保持你的客户，我们的食物安全，安全来源无虞，不会断货。对，好啊，一方面保证它使用的安全，这才是计划经济的初步。那我们当然是我们不管之前政府做过什么，但是我们一个企业，我们讲企业有社会责任，那我们应该怎么去做？我们就先去做看看吧。而且其实不单只是让大家有机会做，其实李市长气感没真给有地给做，你自己也是农夫，对不对？而且种了很多东西。我想我当农夫是一场美丽的误会。哦，怎么样的误会跟大家分享一下？我50岁之后想退休。想退休的时候，本来我在10年前来到鲤鱼潭的时候，我是要去大湖采草莓的。爱草莓，结果爱草莓的时候，经过鲤鱼潭的时候，看到这里没有过度的开发，有亲近农场的感觉，但是没有亲近工厂那么远，我就买了第一块地。买第一块地之后我们新开村就请我当他们农村再生执行长，帮他们写农村再生计划。就是一个不小心就被抓去写农村再生计划。因为后来知道草莓一来。它草莓1个礼拜要用2次药，结果自己开始种无毒草莓，花了100多万做一个简易温室，结果花了100多万的结果，我们做高价草莓，那一年收成20公斤，哇！所以其实是不太符合成本的状态，不太符合成本，因为我们是菜鸟农夫。后来就是在自己的3甲半的农场种菜种什么来吃那时候就坚持我们自己要吃嘛，坚持无毒嘛。坚持无毒的时候，每一次我们从3甲半从这边除草，用人工除草的方式，自己摘完了之后，哇，又要从头开始，我们就觉得这样还是不符合成本。后来到最后有一些学生，我的学生就加入，加入之后，我们现在就有一个志工团。哇，所以志工团，我们的园长也是志工团的一员。你这么跟熊威来参加，就是我们理事长的志工团呢？理事长佢讲讲美丽的错误，我想因为个美丽的错误呢，让我有缘分，因是按真的人，因为本身真是就对从事教育的部分，只晓得教，只晓书方按下。第一讲当多事情我亲身下去做，我接触太次人，所以看到理事长按样去家去做亲力亲为，还要自己当国王。对，我唔错。人讲人家都有小确幸，理事长佢可以大确幸的，可是唔看佢。这个出太浅、出太烈那样，咁人家都那样只有那样小小的力量的话，还可以想嘛个喏，真是做天的，也做爱本己感通。全力就听书记做志工来推广安阳嘅生农教育。对，所以刚刚理事长又跟大家分享自己种了很多东西，不单只草莓而已啦，其实还有非常多种用嘅农产品，还有咖啡，还自己种了咖啡耶。做这个咖啡又是一场美丽的误会，很多美丽的误会哈。对，因为我10年前开始接触我本来不喝咖啡，10年前开始接触，接触是因为我。在台中市在大坑，我一个600多坪的别墅，当然是有花园了我一个学生在当督学他在那个教师研习的时候去惠顺农场买了10株咖啡，因为他住公寓没地方种嘛，就问老师，我可以不可以把咖啡种在你的花园？对，就是因为这样，好啊，种吧第二年他就生了超过10公斤的咖啡。10公斤的咖啡我就不知道怎么弄就上网去看看了之后就是学着炒豆什么开始学习。到了我在差不多是7年前开始买那个农场之后，因为种橘子要很多的农药，对。我就不弄农药之后，七星天牛就把我的橘子弄死了。它会吃那个树里面的，会塞给树不知道会住进去，你的树就没有办法长。是后来我们的咖啡豆那时候还不太会烘焙，也种得不太好干脆就把它撒下去，让它自然生长。自然生长就长成一片咖啡园因为在烘焙技术提升的时候有一些学生或一些朋友喝过我的咖啡之后，喝外面的咖啡已经不习惯了。真的，因为它有那个咖啡的香味，但是它又不会太重，又不会太酸，又不会太苦。其实亚哈懂饮色咖啡，有的你虽然很流行比较浅烘焙的咖啡，但是太酸的大家不见得能够接受。
所以要找到适合自己的咖啡不容易。刚刚试懂了就试懂，哦，很好喝哎。咖啡的烘焙技术跟它的制作的方式，不是我们书上这样看到的。知道，好难。因为我们这个咖啡啊，哈，在这个100多年一直掌握在欧洲人手里，但是它在中南美洲也好，在非洲也好，它是3公尺半种一颗，啊，大概熟的时候，成熟的时候用机器采集，它有红色的豆，跟绿色的豆一起采，越绿越酸。啊，他就跟你说啊，现在写一本书告诉你啊，越酸的豆叶有什么什么，错的，那是资讯都是错误的。后来我们自己因为种在山坡地上面，或是有一些平地上面，我用人工采集，对，自工来人工采集才知道精致农业，台湾的精致农业，是我们才知道，咖啡豆不是书上写的那样子，而且它发酵的过程也不是书上写的那样子。其实咖啡有几道关键技术，有几道关键技术是你采豆出来之后，要先发酵。泡泉水，我们是泡泉水发酵。哇塞！泡泉水发酵的时候，它咖啡外皮有果糖，它会进去它的里面的果肉里面。对。泡个我们讲，比如说冬天啊，它要泡几个小时，一定是固定的。到发酵的时候，你再去皮，去皮之后你还再水洗。对。水洗之后它糖分会出来，它待可再发酵一次，它要经过2道发酵。哇，所以其实理事长把商业机密都说出来，没有啦，因为好就做在糖也出来。其实理事长是真的亲力亲为，唔单枪推广呀杉树县跟农产品条以外，还协助推广呀这个青年创业，韩国生农教育的部分，甚至社会利益的部分，全部都啲嘅推崇。故就希望大家多多认识呀只品条，咩希望有一年呀只品条再推广到台湾全国各地。故说今日时间的关系啊，冇办法共同到，就谢谢我们的理事长跟我们的严总来到节目当中哦，什么两位？没什么天时机条件，观众朋友的收看休息一下，接下来做运动了。